大家好，这个是我去年种的一盆虎皮兰。那么现在呢，不到一年的时间然后呢，这个根系已经占满了整个花盆。大家看这个花盆现在已经全部变形了。所以呢，趁今天呢，我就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虎皮兰的一个换盆技巧。那么首先呢，我们说一下配土。这配土的话，首先呢，我是用上了一点这个沙壤土，因为沙壤土透气性利水性非常的好，可以避免植株出现积水烂根的现象。然后呢，再给它加上一点这个营养土就可以了。放上营养土之后呢，我们还可以在这个土壤里面加上一点这个发酵腐熟好的羊粪来拌土，这样可以增加土壤的营养。土壤里面营养充足这个虎皮兰后期更容易爆芽，所以呢，加上一点羊粪是比较合适的。因为羊粪呢具有不烧根的特性，营养呢又特别的全面，大概呢占整个土壤的10%左右就可以了。然后呢，和这个土壤完全搅拌在一起。把这个土配好之后呢，我们再来给这个虎皮兰托盆。因为这个盆现在已经变形了，所以呢是比较难托的。我们在托盆之前呢，最好就是先给它盆土控控水，这样呢比较容易托。如果还是比较难托的话呢，我们可以先敲一敲这个盆壁，先把它适当的敲松散一点。然后呢，我们可以用一个非常暴力的办法，这样呢就能够轻松托出来了。大家看这个虎皮兰的长势还是非常好，根非常多，而且呢现在已经爆出了几个大笋芽出来，这里有一个，这一个，然后呢这边还有一个还没有冒出头，刚刚冒出头还没有出土。那么我们托盆之后呢，可以适当的去除一些原来的土壤，但是要注意不要伤到这个侧芽。这样呢就是差不多了，差不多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拿来栽种了。托好盆之后呢，我们这个时候就要选择一个大一点的盆，而且一定要选择像这种透气性非常好的盆。透气性好可以避免这个植株盆土积水。那么我们先在盆底先垫上一层土，然后呢我们再来加上一点底肥。底肥呢直接用之前我们说的羊粪就可以了。放上羊粪之后再来垫上一层土，因为呢我们不能够让植株的根系直接接触到羊粪。然后放进去，放进去之后呢，我们再来填土就可以了，从周围填。填好土，我们再压实就可以了。这样呢就栽种好了。栽种好之后，我们给这个虎皮兰浇一次透水，然后先放在一个阴凉通风的地方先缓苗。好啦，今天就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